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赵轩。因为丁丁上个礼拜视网膜剥离紧急的手术，现在正在住院，所以他康复以前都会由我来做代班主持人。但丁丁之前有预录一些专访，我会把这些单元播完。但如果播完之后，丁丁还是无法回到办公室的话，我会找出一些过去受听众朋友喜爱的单元来重播，请大家多多包涵。今天是7月18号的节目，第一阶段我们来听中医师吴宏前的专访。不过在正式进入以前，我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我们1年1度从意大利托斯卡原装原瓶进口的橄榄油还有剩一些数量。另外，黑松露酱、白松露酱、松露盐和陈年醋都还有剩一些数量。如果听众朋友有需要的话，数量有限，请尽快打电话过来订购哦，不然就要等到明年了。以及我们的保健食品原物料的各种优惠，搭配父亲节的活动到8月10号。虽然丁丁最近正在休养，没有在办公室，但是我们一样可以为您服务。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您可以在上午的9点至下午的5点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来听丁丁和吴宏前中医师的专访吧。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上次我们跟宜生中医诊所的吴宏前吴医师聊到，在季节转换的时候，很多人就有情绪的压力哦。那么情绪的压力可能就会造成失眠、便秘、拉肚子啊，或各种状况哦。那么在季节转换的时候，很多人过敏就会特别严重，或者胃食道逆流哦。那我们吴宏前吴医师哦，他也是这个经常上各种电视媒体啊，最近讲到肠胃的状况很多，所以我们今天持续这个话题，跟宜生中医诊所的吴宏前吴医师来聊天。吴医师早安。大家早安。吴医师，你最近应邀媒体去讲了很多胃癌、大肠癌的问题哦，可不可以再跟大家做一下说明？就是当然，因为癌症死亡蝉联我们台湾这种死亡率第1名已经非常非常多年了，现在大家不止闻癌色变，甚至开玩笑就说听到癌症就有点你也是这样，大家好像慢慢习惯了，可是这种习惯应该不太好吧？大家可以从饮食慢慢来调整啊，就是说大家慢慢的把步调放慢一点，在吃东西的时候呢，其实细嚼慢咽，我曾经在金周刊里面曾经发表过文章，光一个细嚼慢咽就可以抗癌了。然后我们唾液里面呢，它还有杀菌的一个成分在里面，所以你像胃食道逆流或是这些幽门螺旋杆菌的人呢，你如果有细嚼慢咽，这个幽门螺旋杆菌或胃食道逆流其实发生的几率其实蛮低的，所以大家要从这个饮食的这个习惯，大家一定要慢慢细嚼慢咽。然后光一个压力，我们透过细嚼慢咽，其实我们就可以舒压了。所以我叫大家细嚼慢咽的时候，我会反过来讲，就是说我们不会强迫病人就是说用细嚼慢咽的方式，我会跟他讲，你要用享受美食的方式啦。因为你看我们辛苦了一辈子，也是为了吃这个3餐呐，你一定要吃3餐，你才能活下去嘛。可是你不要囫囵的吞呐，也是为了身体健康，我们才能继续打拼嘛。所以我们在吃饭的时候，一定要用享受美食的心情，这样你就可以慢慢培养你细嚼慢咽的一个习惯。好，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就是我们吃进去的食物啦，就是说我还是建议尽量吃天然的食物啦。那另外一个就是说，这些天然食物你不一定在外面不一定可以很容易取得，但是尽量啦。天然跟干净的食物，然后再来肠胃癌，胃癌跟肠癌里面，它很明显的就是跟红肉有直接的连接的关系啦。所以你们如果有遗传基因的话，比如说你有这个胃癌或是肠癌的家族病史的话呢，我们会建议你这个红肉还有烤的这个肉呢，一定要尽量的降低，然后尽量吃一些白色的肉，不要吃一些烤的或是炸过的，因为它会让那个氨基酸里面的那个氮变性变成亚硝酸盐。那亚硝酸盐已经有很多的实验证明，它就是很高的一个致癌物啦。那另外一个就是
我常常在说的蔬菜，就是蔬菜里面它也有很多的一个，万一我们用的都是氮肥嘛，那如果说细菌啊或是不干净啊，它分解过以后会变成这些亚硝酸嘛，亚硝酸盐，所以它也容易致癌，所以尽量吃一些新鲜的啦、当季的啦，还有不要隔夜的啦，这样子会比较有少的亚硝酸盐。所以在第一个吃东西的习惯，我们养成细嚼慢咽；第二个吃干净的。天然的，那第三个就是尽量不要吃烤炸的蛋白质类的、隔夜的这些菜类的东西，这样我想对身体会比较好一点。所以其实不要吃隔夜菜这个问题，我们经常在讨论嘛。那过去有很多妈妈们、婆婆们就会觉得自己家里的小孩、媳妇很偷贼，我留菜给你吃，你不吃。你昨天跟我说，你只要隔天你就说妈，我这个我不吃。甚至呢，有一个婆婆说，她每天帮她媳妇带便当哦。她媳妇呢，最后都跟她妈妈说，妈，你可以帮我带便当，你可以带饭，你可以带这个肉。你可不可以不要帮我带绿色青菜？因为隔天再蒸过真的不好。他一刚开始就以为这个媳妇怎么这么难搞，后来他去听了演讲才知道，隔夜菜你知道再蒸过真的会变质环境里面有很多的微生物啦，像细菌啊、像病毒这些东西啦。那本来是蛋的东西，它本来是蛋白质，可是它经过细菌消化过、氧化过以后，可能就已经变成亚硝酸了。那如果吃太多到我们身体里面，它就会刺激一些细胞变成一些细胞的病变啦。所以我们就比较不建议，就跟我太太说嘛，你宁愿煮大概大家吃的8分饱就好了。那不要煮到12分，因为你煮到12分，第一个大家容易胖嘛，第二个又有一些隔夜菜的问题很难去解决。那现在以前大家可能有养一些牲畜，像我老婆他们家是乡下人，我去他们家都还是四合院那一种的，所以他们有养很多的动物，鸡呀、狗啊什么，你吃不完的菜可以给他们吃，他们还是吃新鲜的东西，结果我们现在到都市反正都吃过期的东西，这是不对的啦。所以其实尽量煮大概7、8分，全家够吃就可以了。而且我们现在不要吃到太饱，因为人吸收的量是一定的嘛，你再多肠胃就是负担的啦。但是聊到了这个刚才我们在录音之前，吴医师就跟我讲，他有一个病人最近被确诊是胰脏癌那么他把这个检查报告给吴医师看的时候，因为他过去一直都是吴医师的病人嘛，而且他是吃素的他就跟吴医师说，吴医师你有教我那些再制品我都很少吃，我都吃这些新鲜的蔬菜什么豆腐做的可是你知道他被确诊为胰脏癌的时候，吴医师看到他的那个检查报告，其中有一项就是亚硝酸盐超标对啊，所以我们吃素一定也要吃健康的素啦，就是说如果可以拿到有机的当然最好，可是现在很少会有机的，但是我们一定要把农药处理得很干净，比如说你要用长流水把它洗一洗，那有时间的话你还可以用个小苏打或是醋呢，把碱性跟酸性的这些化学物质把它洗掉，洗掉完了以后呢，你再去煮，至少第一个不要考虑到农药的问题嘛，那再来你用长流水长流水洗了以后，可能亚硝酸盐也会量比较少一点，你如果真的害怕的话，可以先再清烫一下，那亚硝酸盐会降到更低啦。没有到有机的话，我们就用这些取代的方式，长流水洗、醋洗或是小苏打洗，再稍微穿烫一下，然后再去料理。我想这个亚硝酸盐它会降到最低啦，因为所有的研究证明亚硝酸盐它就是致癌物啦。所以我们要多吃一些可以抗亚硝酸盐的，比如说含硒比较高、含E比较高的，然后胡萝卜素比较高的，胡萝卜这一些的蔬菜水果呢，它也可以把这个亚硝酸盐给代谢掉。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一个最大的盲点就是我想要成为一个健康的饮食，但是呢也许有时候非但不健康，可能有更多的状况。所以呢，很多人说那没办法，每天我可能会吃进很多不健康，那我是不是可以借由一些健康的来排除法？就像吴医师讲的，好，你可能多吃一点维他命 E 的东西，或者硒，这个石头这个硒这个一种矿物质或者什么植化素类胡萝卜素这种抗氧化的东西但是我们该如何选择呢？其实你可以现在网络很简单啦，你只要打网络可以去除亚硝酸盐的食物，哇，它就会出来一排了。我建议病人就是说，你在吃东西的时候不要单选一样啦。像我刚刚讲的那个婆婆，她就是因为自己一个人住，因为她是自己一个人，她也没结婚嘛，而且她又长期的吃素啦。她有一个缺点，她比如她今天
用一个空心菜。结果他上空心菜煮一煮，就吃了3餐，就3餐就吃那个空心菜。其实那个第一个它是非常不营养的，他已经每天都是单吃那一种，甚至2-3天就吃一种菜而已，那是不对的。那其实观众朋友他有一个很健康的观念，就是我们在吃的时候，你上网去查，然后可以看到有哪些食物它可以清除我们身体的亚硝酸盐，比如说举胡萝卜啊、南瓜啊、苹果啊，这些东西它很多。那我们全家呢，比如说一天我们就买个5种到10种，但是量不要多。那如果是蔬菜的话，就是3餐的时候煮着吃，那可以比如说每餐的蔬菜可以到3样，2样3样，这样会比较好。那吃水果的话，我现在也建议就是说在2餐中间吃水果，这样子最好。第一个它吸收能力好，那水果也不会跟其他的东西混在一起而失去了它的疗效。那所以水果在2餐中间吃，那我们一样我们全家吃水果的时候，你就一次呢可以切个大概3样到5样，那每一个人每一样都吃个2块。而且大家又怕寒热温凉的问题，怕什么水果太冷啊、太寒，其实不会。你就好，比如说你一点点荔枝，一点点龙眼，一点点西瓜，一点点葡萄，一点点柚子，那寒热温凉刚好又综合了，它又不会有过寒过热的问题。第二个，它所有营养又得到了，而且又不会有单独的一个营养不良的问题。所以这样子吃水果跟蔬菜其实是最好的方式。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宜生中医诊所的吴洪前吴医师。其实你最擅长的，当然我们就说吴医师最擅长当然是看诊跟治疗疾病啊，但是我觉得吴医师你对很多饮食概念你都不断的在宣导这也是回归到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因为丁丁接触到都是上了年纪的大哥大姐嘛，很多人都跟我说丁丁你们讲得很好，但是我做不到。为什么？我家里只有1个人2个人，那个食物的变化实在是很难就像有个大姐说，她老公规定她每天家里一定要有绿色青菜，她觉得青菜只有绿色青菜才叫青菜譬如说她买5颜6色，她跟她老婆说这些通通不用买，她老婆说不对啊，这些是不同颜色有不同的植化素。她老公就一直觉得我只要没有吃绿色青菜，那个都不叫蔬菜这样是不对的啦。我们青赤黄白黑在中医里面本身它就有各种不同的植化素，有各种不同的功用。那我们中医里面肝心脾肺肾刚好就是青赤黄白黑，所以你各种颜色都要吃，但是不要说每一种都很大量。那像刚刚的说婆婆只有1个人的话，其实我也教他们你就买5种蔬菜嘛，那各一小把就好了，不要一大把。那我们冰在冰箱里面呢，我们每餐呢就各取一点点炒成一盘，叫做杂菜。所以我常常在很多节目就这个就是你的开运年菜啦。没有，我们过年吃个青赤黄白黑5行都具备了，所有的牛鬼蛇神什么你都不怕了，所以你就吃这个5行的这个开运蔬菜，青赤黄白黑5行都够了，所以你也不怕任何的一些病毒啦或是外邪。所以我倒觉得说像他们这种人少的话，你就蔬菜各取几片，然后炒成一盘，叫做五色的这个杂菜，这样对身体又好又健康。所以如果假设丁丁是1个人住我可以譬如说买5颜6色的菜，总共有7种，然后我就算好，譬如说我1个礼拜的量，我每天抓一点，如果有7种颜色的蔬菜然后我连续吃5天，这应该可以吧？可以，这样你每天都有足够的各式各样的营养，这是对的。所以我觉得饮食真的很重要。那么我们再回到因为季节的变化，很多人会有过敏过敏可能会呈现就是流鼻水、咳嗽嘛，所以人家说咳嗽最难治了。前阵子我们家兆轩也是，他一来好像有点小小的感冒，他就一直以为他感冒。那我们过去不是有开玩笑吗？年轻人感冒干嘛要看医生？多休息、多喝水、多吃一点维他命 C 但是我们兆轩2个礼拜过去还是咳，我说兆轩这样不行，你赶快去给吴医师看。结果吴医师看说丁丁，兆轩的状况有2种一个是过敏引起，一个是胃食道逆流。这个病人实在是很多，特别这个变化的季节，因为大家精神压力比较大，这个过敏季节变化，过敏就会严重，精神压力大，胃食道逆流就会严重。这个季节这2种情形都特别多。那如果说这个人合并有2种的话，有一些医师呢，他
单纯处理它的过敏，它会好一点点，可是又没办法根治。可是你单纯处理它的胃食道逆流，它也会好一点点，它也没办法根治。所以像这种病人，我们都两个都要一起处理，也要处理它过敏的问题，也要处理它胃食道逆流的问题，这样子它的咳嗽才会完全都好。因为啊，我们赵轩的这个状况跟很多年长的听众朋友是一样啊，一来可能是过敏，二来可能是胃食道逆流，他们有个共同呈现的症状是什么？咳嗽。这个咳嗽好像跟我们感冒的咳嗽又不一样对，这种咳嗽它会特别都是喉咙痒，然后喉咙痒就咳起来，而且大部分是干咳，特别在喝了饮料以后呢，吃饭后呢，或是躺下来的时候，刚好那个胃液逆流到我们的贲门，刺激到贲门，那刺激到贲门，我们会感觉到喉咙很痒，然后就咳起来。那有些人严重的话，就会好像这个喉咙有东西卡在那个地方，那他们都以为那个是痰，结果那种痰又咳不出来，又吞不下去，所以他会觉得非常非常的困扰。谈到了这个咳嗽啊，我们今天比较着重的焦点是在季节交换，过敏引起的咳嗽跟胃食道逆流引起的咳嗽啊。那么我们赵轩去看了2次吴医师的门诊之后呢，因为吴医师有跟他讲，你年轻人嘛，恢复的快哦，但是呢，生活的节奏什么要注意嘛。如果你没有症状呢，就表示状况差不多了嘛，你就可以不用来了。结果呢，赵轩第2次门诊把药吃完之后呢，我怎么听他好像又咳了1个礼拜耶？但是那个力道当然少很多。我就跟赵轩说，不对耶，如果你下个礼拜还有一点咳嗽，你应该要回去门诊给吴医师看哦。结果呛子来了，他下个礼拜刚好没有咳嗽哦，所以是不是感觉上是pass 过去了？但是今天遇到吴医师，我就问吴医师，我说吴医师，如果要让这个比较好一点或断根啊，应该持续要看多久？一般过敏跟这个胃食道逆流大概是这样子啦。我要让它的去风寒，还有它的免疫力提升，还有它的贲门的力量可以恢复一点点的话，我会建议病人调理大概3个月啦。那3个月好了以后，他有2种情形，好了以后我就叫他不用来，除非他有症状才又再回来。另外一个情形就是好，我们3个月好了以后，你可以跟医师再多开1个礼拜，那个药呢就放在家里面当作是常备药，因为那个其实还算是养生药。因为过敏的药我们会开提升免疫力，那另外一个胃食道逆流的都是帮助消化的功能，那这3方面的药几乎都是养生的药，所以你可以跟医师再多要1个礼拜放在家里当常备药，万一还是咳嗽起来的时候，一般先吃饱饭吃1包，然后大概过4个小时或6个小时再吃1包，一般它就好了。所以如果说我们调了3个月都没有问题的，我会叫病人说你不用再来了，但是我再多开1个礼拜给你。可是这个礼拜你不是说每天吃，你有症状的时候大概吃1包或是2包大概就好了。但是那个封口一定要封好，因为我们台湾真的太潮湿，所以我们那个药的外面本身就有一个塑胶膜，然后再用一个夹链带，万一你没封好，它还是会硬掉啦齁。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你叫医师多开1个礼拜的时候，那个封口一定要封好，不然它容易潮湿掉。但是吴医师，你刚才譬如说我们还是以赵轩的例子来谈好了，你说如果他有一个为期3个月的疗程，对他来讲是比较好。可是我觉得不只是我们家赵轩我觉得很多听众朋友是讲，假设呢我有因为过敏或胃食道逆流的咳嗽来找吴医师哦，我可能来看了吴医师3次的门诊，3次门诊前后算1个月好了，我觉得我已经好啦。一般人的想法都会觉得我就好啦，我干嘛要吃那么多的中药啊？人家不是说药是治病也是毒吗？我们会分2种治病的药，比如说黄连啊、黄芩啊、龙胆草啊，这些治病的药，它身体火气很大的时候，我们把它火气降下来以后呢，那我们就不要吃这个药了。这个就是类似是治疗疾病，但是你长久吃的就变成一种毒了。可是它有分是养生药，那养生药像比如说我们平常日常在吃的这个枸杞啊、红枣啊、黄芪啊这些西洋参类的东西，它其实你长期的吃呢，它并不会对身体有不良的影响，而且甚至还有一些比较好的一些作用，比如说我们的眼睛啊，我们的身体比较不容易疲倦啊，我们的血液可以量比较充足啊。那属于养生的药的
长期吃我想比较没有关系的。那如果是治病的药，我们中医有一句话叫做重病即止，就是病治好了你就不要再吃了。甚至我还跟学生讲说，像黄连这些苦寒的东西，你帮他的热退掉了以后，再来接是1个礼拜，你还要把他的身体给补起来，不然他会变成比较虚的这个身体。所以我们有分2种药，就是说如果是养生的药，那长期的吃比较没有关系。所以这个就是一个重点当你来到你的中医师好朋友的门诊譬如说就像赵轩，他如果现在是因为过敏跟胃食道逆流引起的急性咳嗽不舒服嘛，中医师会针对他的状况先给他急症的治疗，慢慢缓解之后呢，如果谈到3个月一个比较长期的治疗，其实他不会老是下这些急症的药嘛。我觉得这个还是有差别的。对，我们养生的药会用养生的一个方式啦，治病会有治病的方式，所以一定会修改药的内容。所以我每次跟吴医师见面的时候，我说吴医师，你看起来就是气定神闲慢慢来。吴医师过去节目当中也分享，他以前是一个非常好强的人，读书一定都要前3名，所以压力很大。吴医师，后来你是什么机缘下发现自己这样不行，所以一定要慢慢来。我觉得这个关键点一定要跟我们的听众朋友做分享，因为有一些人呢，我就发现了，好像有2种状况，年纪大了，有一种人就是变得很着急。另外一个就会变得比较慢呢。看病看那么久其实我们也看到很多病人走掉的啦，然后看到一些同学走掉了啦，慢慢一些朋友走掉了啦。常常去，比如说我去天南市去义诊，我跑到龙禅寺去义诊，然后跑到慈济去义诊，跑到大爱台去义诊。其实我之前去很多地方义诊，然后慢慢我有念一些佛经以后呢，我觉得应该自己让自己慢下来，好好去思考我到底要的是什么东西啦。我在教这个养生，那我在学养生所以我也跟很多老人接触，那我发现这个应该真的都是我们不管几岁都要开始学习要慢活了，慢慢的生活但是不要浪费时间。虽然要慢活，但是也要把时间不要说没做什么事就把它浪费掉了，要慢慢来，但是把它处理好这样子。所以我倒觉得就是说大家不要太急。像我以前真的都是吃饭都是前3名的，但是身体老实说没有很好，很容易拉肚子，非常容易拉肚子。那我现在在教所有人都是让上任何节目我都叫大家要细嚼慢咽，然后我自己也学着细嚼慢咽。我发现细嚼慢咽也可以让你的步调慢下来，然后现在身体反而比我年轻的时候还要好。真的，每次丁丁看到我们的吴洪前吴医师就发现他跟丁丁访问很多同年龄的医生比较起来算是很年轻的所以我们今天跟宜生中医诊所的吴洪前吴医师聊到了在季节转换，如果你是因为过敏，因为胃食道逆流引起的咳嗽或引起的各种不舒服，我觉得你还是要先跟你的中医师好朋友聊一聊吴医师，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拜拜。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其实我们跟振兴医院眼睛的专科医师许翠刚许医师最常聊到一个，就是我罹患了白内障，或者我白内障已经成熟了，我到底要不要换大家对于换白内障这件事感觉上好像非换不可嘛，因为那个眼睛嘛，你看不到就是看不到。可是呢，在骨科，在我们另外一个骨科的专科医师，我们振兴医院崔佑全崔医师的门诊当中，反而很多人比如说崔医师的诊断是你已经要换不可了，但是呢，他很多病人从此以后没有再来到门诊这个差别到底在哪里啊？眼睛可能关乎到我们的视线嘛，我看得到看不到，可是骨头这个膝关节髋关节问题会牵涉到我们的行走问题啊，所以今天我们要持续这个话题，跟振兴医院骨科的专科医师崔佑全崔医师来聊天。崔医师早安。丁丁早安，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早安，我是振兴医院骨科崔医师。崔医师，丁丁用白内障来类比，不晓得会不会太不恰当，可是这也都是退化的一种啊。对啊，所以白内障也是我觉得跟人工关节其实是很类似，就是说退化常常都会遇到，然后一定会受到一些困扰。那这个困扰到底会不会让你下定决心去开刀？坦白说，如果是我自己遇到了要开眼睛的手术，其实我也会害怕，因为眼睛也是很重要，如果看不到了
的话，这件事情也是非常非常的严重。当然因为我是骨科嘛，所以我对骨科的了解比较多一点，所以如果当我遇到我必须要开人工关节，或者说我必须要开白内障，那我对人工关节的恐惧可能会比对白内障小一点，我可能会不敢拍白内障，但是可能会决定做自己接受人工关节，可能会。我一再强调，这些都是一个老化到你真的受困扰了，你才要考虑到底要不要处理。如果真的没有办法用别的方法处理的话，那这个就是老化到一个程度，可能最终是需要用手术来解决的。那这时候你就要认真考虑手术这件事情，所以其实确实是还蛮像的。所以呢，我们崔医师讲的真好，他自己是骨科医师哦。如果他自己或者他家人要开膝关节或骨科的相关的问题，他一定说该开就开，就去面对。可是呢，如果你今天自己要开白内障，你搞不好也会错啊，因为这个不是你自己熟悉的嘛。那就正如我们一般人一样啊。所以我们上次不是有谈到丁丁很熟的这个长辈呢，其实我觉得他已经是很严重了，但是呢，你知道一听到要开刀，大家还是很错。那接下来就是呢，有另外一个大姐是这样，她5年前医生就叫她开人工膝关节了，可是呢，她很害怕，最近慢慢衍生到髋关节也痛哦，然后腰常常很酸很痛哦。重点是，她说丁丁有一次我在痛得不得了，我就摸我的那个膝关节，整个肿胀得不得了，就医生帮我把膝盖打一针，把水抽出来，我隔天就不痛了。他说他大概有半个月都不痛。会不会我软骨根本没有磨光？医生乱讲说叫我开刀，我只是积水而已。这会不会大家混淆啊？积水的原因有很多种啊，所以退化也是其中一种。所以当你退化了，厉害磨损的比较厉害，然后突然积水了，那当然会更不舒服。所以这时候把水抽掉，你会立竿见影，马上就得到缓解。可是如果当你磨损是很严重的，也许你陆陆续续就是可能每1-2个月就发生一次，就肿起来，那这里面的磨损可能很严重，或者是说里面是有半月板有一些问题，它这个半月软骨会在里面一直刺激我们的软骨跟组织，然后就一直生水。如果我们的片子显示软骨并没有磨光的话，那这个时候也许会考虑再修理这个半月板，做像关节镜的手术。但是如果这个时候你片子也确定说你的软骨是磨光了，那一样你如果一直这样子抽水并没有办法真的解决问题，那最后可能还是会认真手术这件事情。那我举一个例子，就是说我在打网球，我喜欢打网球，我有个朋友以前好像也提过这个例子，很爱运动，以前跑马拉松啊，然后打网球都是很疯的，就可能一打要打一整天。他就先有一只脚的软骨就磨损了，那个时候因为很年轻，所以他就去接受了一个我们叫这个截骨矫正的手术，就是希望在软骨还没有磨坏之前，我们去改变骨头的角度，来让力量去压到另外一边。我们通常是内侧磨损，受力比较重，内侧磨损。那经过骨头矫正吧，但是这个听起来其实是蛮大的一个手术，好像把骨头打断，把矫正角度，让这个角度改变以后呢，我们的受的重力会压到外侧，因为内侧已经开始磨损了，但是太年轻不能做人工关节，我们就把力量先把它移到外侧，希望内外的力量均衡一点，可以维持久一点。但这个手术就是要把骨头先切断，然后用一个钢板固定起来，所以好像一个骨折的手术了一样，所以后面的休养就需要休养个好几个月、半年、1年，才能恢复真的比较好的运动。所以他做完以后，这个软骨呢保护的确实也还不错但是他就觉得那时候的手术蛮辛苦的，因为骨头整个切断，然后重新等骨头长好。那现在呢，他因为好不容易恢复了，他又继续运动的很，那这时候另外一只脚就软骨也开始磨损了。结果到我的门诊来看一下，就发现哇，他的这一只脚就是没有做过手术的这一只脚软骨已经完全磨光了，反而更惨。所以我业界跟他说，那你之前这个手术其实是很成功，因为你那一只脚更早就磨坏了，但是经过这个手术其实保护到现在保护的还可以。那个没有做手术的这一只脚反而就真的软骨已经磨坏了，甚至我会考虑
要不要做人工关节了。当然他现在还是很年轻，所以还是不会做了，但是就是说已经坏到我会让我考虑人工关节了。但是这一只脚呢，因为痛起来的时候来也是一样肿起来了，我帮他抽过1次水，抽过2次水，好了嘞，他就很舒服了。所以他还是一直觉得说原来开刀的那只脚就是不是很舒服，虽然骗子我觉得软骨保护的不错，但是他一直觉得说我当时是不是也是来给我抽个水其实就好了，就不要把这个骨头打断了，这么辛苦，然后到现在也没有真的正常。那这个事情当然就是我们抽了水打了针，如果最重要的就是如果你后面你就可以好好的保护它的话，然后这个水也就再也就没有再出来了，那当然这个治疗就是成功了。可是你的软骨磨坏是事实啊，所以当你一旦使用过度，可能马上又来抽水。所以抽水是一个很快可以缓解症状，那就像我们吃药，我给你吃很强的药，你马上就不痛，可是你不可能一辈子都靠这个，所以你一定还是要保护好你的软骨。然后如果软骨真的磨坏了，你就还是会一直在遇到。然后我们提过就是说你也不可能永远都靠药物，或者你每一个礼拜都来抽水，那因为抽水还是一个侵入性的一个治疗，它还是难免会到时候最后有可能感染啊，或者是说这个刺激到软骨还是最后还是会坏掉啊。所以它一定是一个有效的治疗，但是我一直在强调，如果当你确定软骨磨坏了，最根本能解决这件事情就是人工关节。当然它不是真的积水，就像刚才崔友全崔医师讲，那个是一个组织液嘛，因为你不断的被刺激，所以感觉上好像一坨水在那里哦。但是崔医师，我不晓得在你的门诊当中有没有病人就是很鸵鸟，我怎么样我都不要去碰开刀，反正我只要有积水有发炎，崔医师你就帮我抽水哦。这样子你说，因为它还是有它的风险嘛，一个病人最高纪录可以抽几次啊？还是说只要有需要就可以抽？只要有需要其实就可以抽啊。所以如果有人不怕打针啊，有人怕打针啊，打死都不抽，就是肿得要命他也不想要抽啊。但是有的人他就知道一抽完马上就会好，而且抽完我们通常会加一点类固醇，加一点止痛药在里面，所以他就会维持一阵子。确实还是有人就会一直来抽啦，还是不敢开刀，或者甚至说我如果一直抽，我建议你进去，我们用关节镜进去清理一下，然后稍微修整一下，看看有没有哪一些是磨损的地方，稍微修整一下。这是比较小的手术，你怕人工关节，那我们做一个轻微一点的手术，也可以做一定的程度的处理。当然不是根治，但是也是可以处理控制的比较好。但还是有人不要啊，所以确实还是蛮多人是一直在抽水的，还是会有啦。所以就像崔佑全崔医师讲的，没有哪一个治疗方式一定适合谁。万一这一个病人就觉得每次来抽水他就很舒服啊，那我干嘛要这么做？但是呢，你说他这是有没有风险？崔医师，有没有人因为抽水这样感染的？那丁丁问一个很不专业的问题，如果他感染了，到底是你们医生的过失还是我病患自己的问题啊？我很好奇耶。所以为什么我刚刚讲的这是一个侵入的东西，所以只要有这个外来的东西侵入，那就会有个伤口，所以就算我们消毒的再干净，它都有一定比例的一个感染的机会。所以我之前有讲过，人工关节的感染的机会可能就是1%，还是有这个感染的风险。去医院打个点滴或者打个药或者抽个血，其实这种有伤口它都有感染的机会，也许不是很高，但是你一直做它就有这个机会。所以像这些东西都是医疗的没有办法确定的事情，而且它是去告诉你一定会发生的，只是不一定会遇到。就是我跟你说，飞机就是有机会掉下来，只是不一定会遇到，但是它就是有理论上的风险。那所以遇到了，对不管是谁的责任都是一个很不好的事情啊。那尤其像关节里面的感染，那也是就是非常严重的事情，不确定的事情，做多了就有可能会遇到。那是医生的错还是病人的错，其实这都不知道，因为所有的事情都要加在一起它才会发生。比如说今天你的皮肤上面特别的脏，我们的消毒深度刚好真的不够，没有擦，没办法杀掉所有的细菌，然后针刚好有把细菌带进去，而且你的抵抗力刚好比较弱，这件事情可能要同时发生你才会遇到哦。所以机会不是那么高，但是一直做就是有可能会碰到。所以这个事情其实多多少少在门诊上面其实还是会遇到，像
有的时候打 PRP 打玻尿酸或者我说打类固醇，遇到感染的其实还是会有，就像一个开刀遇到一个感染，伤口的感染，这个事情任何人都不希望它发生，但是一定没有一个单一的因素说可以归咎于某个人或者是某件事情，这个就是医疗上面会遇到的事情，我们没有办法避免。就像崔医师讲的，会不会都是很刚好？也许呢，可能在丁丁做同样的事情，我没事啊，在另外一个大姐上，她搞不好最近呢抵抗力比较弱，也许就发生了。崔医师，那如果这样的话，会不会有一些刀可能年轻一点开比较好？假设呢，这个75岁的大哥呢，你建议说，你要换人工膝关节了，他都不要，他觉得我很害怕，我能够做保守治疗，反正东搞西搞，10年后再来到你的门诊，还是确定要开嘛？可是10年后，当然你知道我们人是不可能逆着走，所以他的抵抗力可能会比10年前差。这样说起来的话，是不是75岁开对他这个个案而言可能好一点？我以前的节目也提过，就是说如果讲人工关节啊这样子的事情，就是说它是一个退化，所以你慢慢退化到某个程度，严重了到一个程度可能是不可逆了，就是你会觉得说他以他的身体他的使用量或者他的肌肉的保护自我的保护的能力或者骨质疏松的程度在后面可能会越来越差，然后再来就是身体的状况不管心肺的功能啊体力啊营养状况啊抵抗力这些也会越来越差，疼痛也不会改善了可能会越来越痛，然后可能需要吃越来越多的药，对身体又是一个负担。所以经过这些考量，我个人的话我会觉得70岁的左右可能70几岁65到75这中间是如果你真的需要的话，在这个时间我个人会比较喜欢在这个时间，因为它的恢复能力是 OK 的。那太年轻你会有考虑寿命的问题，因为人工关节必须要继续磨下去继续使用下去，当你磨坏了又要再换一组新的，所以你40岁的人换了，可能在60岁的时候人还很健康啊，搞不好磨坏了又要再换一次，所以在70岁前后这就是一个整体考量来讲，我会觉得是最适当最适合的一个年纪所以是在你的这个门诊当中有没有人比如说我40岁可能因为一个外伤或因为一个怎么样，反正他就是换了人工膝关节，那你知道他20年后或15年后是不是再换一次？有这样的个案吗？对啊，会有啊，所谓的这个股头坏死坏死的话，这个头已经坏掉了，所以他就有可能会在20几岁30岁因为骨头的整个坏掉，软骨也坏掉了，然后就必须做人工关节，真的是创伤性的一些关节炎，实在是没有办法处理，30-40岁就做人工关节，这种情况比较少啦，大部分是股头坏死会比较会遇到，那就会在20-30年之后它真的会磨损，然后磨损以后身体会有些反应，结果人工关节会松掉啊，会磨坏掉，然后就必须要做重新置换。其实这个手术其实我们现在也会蛮常会遇到的啦，所以但是如果说是一般的老化，所以一般的老化基本我们至少要拖到60岁以上了，会在60岁以前开人工关节都是一些特殊的状况。你知道吗？就像丁丁我在节目当中讲过，我一直觉得我的眼袋垂下来了，我想去割眼袋，眼科医师啊问整形外科医师啊，他们的说法就是可能你现在60岁做是一个比较刚好的年纪也许还可以维持很多年，而且你的修复能力比较好嘛。如果你70岁做能不能也可以，可是一来呢你是不是就这10年当中你就会为这一个眼袋之所困扰？那很多人说丁丁拜托这个眼袋做不做跟我人工膝关节这个算小儿科可是崔医师对我们每一个人而言，你在乎的是那个就是天大地大的事所以为什么我跟崔医师要花2集的时间来谈到人工膝关节的问题？这个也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最常遇到的，我们自己的家人或者很多的病患也是崔医师很常遇到的，大家只要想到要开刀就很挫。你可以回头去听听我跟崔医师讲，我们那时候有讲到2-3集很详细，就是你换这些人工
膝关节也好，髋关节也好，腰椎也好，颈椎也好，这个骨头呢，关节呢，其实可以用健保的，也不见得不好。你可以把你的钱可能花在这开刀的周边啊，譬如说疼痛的治疗啦、麻醉药的选择或什么样的选择哦。我觉得这个才是比较重要。所以崔医师上次你不是有谈到吗？你自己也碰过，也有人是这样，全身的关节都换了。这样子对他生活难道没有影响吗？人工关节基本上就是要取代一部分，然后恢复到它比较接近原来使用的方式。所以我为什么一再强调人工髋关节、人工膝关节基本上已经算是很成功，发展算蛮成熟的手术，恢复也算是快的了。就是说你骨头本来长什么样子，我就切掉一点点以后把它装回去，希望跟原来的样子越接近越好，所以你的恢复就越比较快，然后就跟原来比较接近，所以基本上它的基本的使用呢不会有太大的问题。所以有的病人真的是没办法，他遇到人工髋关节两边都做，人工膝关节两边都做，那这个情况其实做完如果真的是手术很成功顺利的话，它甚至你外观根本我也看不出来。倒是腰的话，如果腰又刚好又必须要做，那一些腰酸背痛什么那个大概就免不了。但是膝关节、髋关节相较来讲，如果成功的话，恢复的状况，很多人他其实你是会看不出来。那或者他自己知道说，有时候会有一些声响啊，有一些姿势特别不能做，那他有在注意的话，其实日常生活不会有大的问题。谈到了人工膝关节啊，因为我们访问你们的同事啊，许翠刚许医师他说现在开白内障比吃一个下午茶的时间还要短，10几分钟就好了嘛。那开一个人工膝关节，假设因为你建议说不要2脚同时开嘛，如果我只开1脚的人工膝关节，前后的时间大概要多久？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左右，就是说从麻醉啊到缝完伤口啊，准备好包扎好，这些大概差不多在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左右啦。然后真正手术时间可能在1个小时左右。你遇到了真的就要去面对，否则呢，好，你现在痛，3年后你还是痛啊，5年后你还是痛，回头再想想，你一定觉得我为什么要忍受这么多年的疼痛呢？所以有关骨科的相关问题，我们下次会持续跟振兴医院骨科的专科医师崔佑全崔医师来聊天。崔医师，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拜拜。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赵轩。因为丁丁视网膜剥离手术现在仍在住院当中，所以最近的资讯和活动都会由我进行播报。我们1年1度从意大利托斯卡尼原装进口的橄榄油、红酒醋、松露盐、松露酱都还有剩最后一些数量，如果您需要的话，请尽速打电话过来订购。另外，我们保健食品原物料的团购优惠呢，因应父亲节加开至8月10号。如果您有需要，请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今天要跟您分享2篇文章，第一篇是联合报元气周报2023年6月25日由记者李宗佑所报道的，照顾退化性关节炎，除了增加润滑，更要减少发炎。在台湾，退化性关节炎常见于50岁以上的人，65岁以上的成年人更是每2人只有1人罹患。关节不痛不代表关节没有退化，根据统计，关节退化初期只有 20% 的人会有疼痛的现象。江正豪表示，关节退化不全然是老化过程中的正常现象，会罹患退化性关节炎的起因是慢性发炎，造成胶原蛋白断裂，软骨基质流失，引发恶性循环，造成关节退化越来越严重。江正豪表示，上了年纪，肌肉变弱，保护关节的能力变差，关节周围的关节液就容易从旁边关节囊渗漏出去，润滑减少，造成关节磨耗增加，破坏关节的软骨，造成不均匀的表面，磨耗更大，最后导致关节软骨变形。若加上长时间的蹲坐等活动，膝盖受伤就会更加严重。已有退化性关节炎，要如何自我照顾呢？江正豪建议，首先，长时间的站立或行走时，可以使用护膝、拐杖等辅助器具来保护关节。其次，
要适当的训练与运动，尤其是大腿骨、四头肌的肌力强化训练。适合的运动有快走、游泳、水中走路及平路骑脚踏车等，并配合运动过程中的适度间隔休息。建议一天至少走6000步，一周运动150分钟以上。最后要避免高度冲撞剧烈运动，如跑、跳及长时间的连续运动。对于关节照护的准则，江正豪表示，减少伤害膝盖的行为，强化周围的肌肉，增加关节的稳定，还有减少内部关节的磨损，包括补充关节润滑以及减少发炎。对于长辈经常使用的关节保健成分，葡萄糖胺、软骨素、胶原蛋白等，江正豪说，这些产品的广告都做得很好，但是吃了真的能保护关节吗？他说，根据国外研究，经过人体消化吸收，100份约有3到4份会吸收至体内，其他变成糖类、蛋白质，所以这类产品效用不大。根据研究显示，葡萄糖胺合并软骨素仅对2到3成的患者有效。胶原蛋白不管是口服还是外用，目前都没有证据显示对延缓衰老和除皱有特殊的功效。玻尿酸注射则有润滑、抗发炎的效果，约5到7成有效。血小板浓缩生长因子 PRP 对韧带受伤再生有效，但关节软骨的再生则有疑虑。其实延缓关节退化的关键在于降低发炎，减少软骨流失。江正豪说，退化性关节炎起因于慢性发炎，有效调控慢性发炎就能延缓关节退化。在药物上，可以使用消炎药、类固醇有效减少慢性发炎，但易有肾毒性、胃出血、心血管疾病的副作用产生，是无法长期使用的。在食物上，近年来流行地中海饮食，主要是绿色蔬果、橄榄油、深海鱼类、坚果等适量补充。另外也有天然高浓度萃取抗炎组织，西非的天然乳木果油含有活性关键元素、天然抗炎物质，以高科技冷萃将活性关键浓缩为高浓度活关素75。经临床研究及动物测试，证实对退化性关节炎有不错的效果。活关素75于国际与国内医学中心执行临床研究，证实有效改善疼痛、行走不费力，效果优于葡萄糖胺。动物试验也发现活关素75具有保护软骨、延缓退化的效果，另证实活关素75与注射玻尿酸并用会有加成的效果，对于退化性关节炎的患者来说是一个不错的辅疗品。江正豪说，如果以上的方式都试过还是无法改善，且影响生活行动，那就要到医院做正确的治疗。目前退化性关节炎的手术治疗方式有微创关节镜手术、切骨矫正手术、人工关节置换手术等等。所以喜爱游山玩水的长辈突然对旅游意兴阑珊，变得不爱走动，甚至看到楼梯都会害怕，就有可能是掌握生活机能的关节出了问题。所以如果您有退化性关节炎，最好的方式呢，就是改变饮食，然后还要减少伤害膝盖的行为，强化周围的肌肉，多运动，让您大腿啊、小腿的肌肉都有充满了力量，就不会造成您膝盖的负担。那下一篇要跟您分享的是联合报健康版民国112年5月19日由记者陈宇欣所写的吃腰子补肾，吃过头没壮阳反伤肾，祖传秘方包治肾亏。地下电台常以治疗肾亏之名兜售不明药品，并强调肾亏会出现腰不适、膝盖酸软、频尿等症状，再到不举，最终让人误以为肾亏不好就会导致下半身整组排了了。中医师表示，肾亏并非指肾脏亏损，而是指阳痿或不孕。台北医学大学附设医院传统医学科主治医师苏博璇指出，肾亏在中医领域是指性功能障碍，所提及的肾指的是生殖、内分泌、泌尿系统
与中医所说负责泌尿系统的肾脏完全不同。苏伯玄表示，若患者被中医诊断为阳痿或不孕，病历上并不会出现肾亏的诊断。如果男性阳痿早泄，通常以症状判定，诊断会写肾阴虚、肾阳虚或是肾气不足等等。造成肾阴虚可能是过度纵欲、用脑过度、压力过大所致，同时有可能会头晕、耳鸣、口急、舌燥、全身发热、盗汗等症状。肾阳虚可能是性行为过剩，导致肾脏阴液耗损，也有可能是过度劳累所致，有畏寒、四肢冰冷、四肢浮肿等症状。台北医学大学附设医院肾脏内科专任主治医师高志颖表示，西医没有肾亏的说法，相似诊断词汇仅有肾脏损伤，又分为急性或慢性。急性的肾脏损伤可能是外力导致肾脏结构受伤害，或是中毒导致肾脏功能急性受损。慢性肾脏损伤通常是糖尿病、高血压等慢性疾病引起，还可能是免疫系统造成的肾功能异常，或遗传导致多囊肾，都会让肾脏功能下降。高志颖表示，肾脏负责排除人体多余的水分、代谢物，帮助体内电解质平衡。肾脏负责排除人体内多余的水分、代谢物，帮助体内电解质平衡，稳定血液酸碱值，制造红血球生成促成造血，调节人体内的钙磷平衡。过去不少长辈会被肾亏二字误导，让人误以为是肾脏的疾病。近年鲜少会有自觉肾亏的患者求诊，避免肾脏受损，良好的生活作息以及饮食形态格外的重要，少熬夜，多喝水，以免增加肾脏的负担。国人常有以形补形的观念，以为肾亏是肾脏疾病，而吃腰脂就是动物的肾脏来补肾。苏伯玄表示，此做法不仅没有办法改善肾亏，解决阳痿不孕的问题，过量食用动物脏器还有可能会伤肾。动物的肾脏或睾丸富含蛋白质及荷尔蒙，无法达到壮阳的效果，反而会影响人体。过量的蛋白质可能会增加体内血脂，且动物脏器会累积重金属，若搭配高汤使用，普林会增加尿酸的累积，造成人体肾脏的负担。如何改善阳痿不孕呢？苏伯玄建议可以多吃黑色的食物，如黑木耳、黑豆、黑芝麻，长期食用可补肾气。若透过中药材来补肾气，必须有中医师的处方，使用会比较安全。常见补气的药材如黄芪跟丹参。如果要改善肾亏，中医也会使用壮阳药物，如淫羊藿、菟丝子，但必须适量使用。苏伯玄表示，地下电台贩售的产品也许会有类似成分的中药，但药品来路不明，农药、重金属恐超标。负责代谢毒物的肾脏，长期下来恐会负担不了，最终造成肾脏细胞坏死，就可能真的导致肾脏病，得不偿失。那最后跟您分享5招肾脏保养的方式。1. 每天的喝水量要足够，约2000cc 毫升以上。2. 避免吃来路不明的药物。3. 远离三高、肥胖。4. 饮食采少盐少糖多蔬果策略。5. 规律运动，维持生活正常的作息。那以上的资讯跟您做个分享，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